在玩城市寻宝。你看这些人，嗨，好，我们现在要去穿山甲。对，多转，拜拜。唱歌。哎，合唱团。没错。会唱。拉手的。不是啊，他从哪里开始啊？我们现在回到黑熊区对啊，我吧们？先回黑熊。对，先回去。我们现在要去有一个黑熊。箭头。我们已经填完了阿奎。啊，你为什么要录影？消磨。整部影片都是我，对，到哪都我，你们都不进来，就整部影片都是我。为什么要录影片？当然要录啊，红军哥来一像下。 vlog 哎，免子怎么不见了？变态来了。臭免子啊！啊，我好可爱。遇到一只麋鹿哦，谢谢。运日记，自己看手机啊。这个是能是吧？这样子是能。笔画就可以找出绿关地点。那种。他叫我要念书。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正在寻找我们的天花板格之中。卡关30对，分钟了。快，好热，好热。现在我们要搭车往蛇的地方走，应该写出来答案是蛇。是鸟园哦，鸟园对。我先排好顺序。今天感觉是一开始吧。来录你的，不好意思。今天感觉是一开始。就我们可能要往我以为要。下面或往左边。卡住了。又饿又累。不行了，不行了。我没有暴力姐，我很正常的在讲。我已经现在 no 想 friend 吃 no 饭 friend no gain。出去了。